今年以来，我国北斗产业持续保持高速增长，应用规模不断扩大，应用深度持续增强。最新数据显示，北斗在国内导航地图领域实现主用地位，北斗定位服务每天被使用超过3600亿次。今年北斗已成智能手机的标配，申请入网的300多款智能手机都支持北斗定位，秒级的把信息在天上提取出来，又通过通信卫星传到手机上，实现为大众用户的这个服务，这样一个技术都是在世界上是领先的。天上的北斗在变为身边的北斗的同时，还在变为全产业链的北斗。目前北斗产业链和供应链安全稳健，已形成芯片模块、天线板卡等完整型谱，软件算法等完全自主研制，国产芯片出货量实现超亿级规模。在湖南、湖北、江西等地，随着完整产业链的形成，北斗产业呈现出以重点城市为主的集聚式发展格局。新一代北斗芯片已经达到了世界先进水平，在性能持续提升的同时，功耗和成本不断下降，具有很强的市场竞争力。与此同时，北斗的国际朋友圈也在不断扩大。前不久，北斗系统正式加入国际民航组织标准，成为全球民航通用的卫星导航系统。截至目前，北斗产品已在全球半数以上国家和地区得到应用。未来，北斗走出去服务全球的步伐也会越迈越大，越走越快。我们要充分发挥北斗应用服务特色的优势，进一步拓宽海外市场的渠道。按照计划，下一步我国将积极拓展北斗在工业互联网、物联网、车联网等新兴领域应用，助力工业企业质改数转，培育北斗加新模式、新业态，促进形成新质生产力。同时还将实施北斗大众消费领域应用推广行动，培育一批好用易用的新产品、新应用。